OK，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阿爸父神，感谢你，我们很感谢你在这个晚上，中国是过年的时间，你还是把很多的弟兄姐妹带到你的面前来，我们一起在这里读经，感谢神。在这个欢乐的时候，我们特别要继续的讨你的喜悦，我们要继续的想到福音的道理是我们人生的引领，感谢神。我们渴望在这个新年度的一开始，我们一起在福音里面享受你的大爱。我们也能明白，福音是我们一生要追求的。我们渴望在今天这个欢乐的日子里面，我们的家人、我们的亲戚朋友我们认识不认识的人，我们都希望把福音传给他们。感谢神，听我们的祷告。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好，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今天要讲的是这本书。我们现在讲的是马太福音哈 ，Matthew， 我们看一下，我们前面讲的是第32节哈，32节我们已经讲完了，我们再看一下33节 ，OK。Shouldn't you 是你不应该这样做吗 ？Shouldn't you have had mercy on your fellow servant? Fellow servant 前面加一个 fellow 就表示说是跟你一样是做一样的同伴，你的同事的意思，跟你同样的位置的人 fellow。比如说，我说跟我的 fellow比如说我们都是做 police 的 fellow police。OK， 我们都是 police。OK，fellow officer， 我们都是做 officer 的 fellow officer。OK，fellow 比如说 fellow teacher，my fellow teacher， 那意思就是我们都是做老师的。OK， 我的同伴同事，我们都是做老师的。OK， 好 ，your fellow servant just as I had you， 意思就是说我 I had you on you， 指的是说我对待你这样子有怜悯 ，OK？ 你是不是也应该对他们也有怜悯呢 ？Shouldn't you have had mercy on 是对什么人，在什么人的身上你有怜悯，你有慈悲心 ？OK？Shouldn't you have had mercy on your fellow servant just as 就像我对你一样有怜悯吗？你不应该对他们也跟我对你一样有怜悯吗 ？OK， 好。这个 mercy 好，注意这个 mercy 是怜悯心。好，我们再来看34节。In anger 表示这个人是在愤怒之中 ，OK， 大怒之下。His master turned him over to the jailers。所以呢，把 turn over to 是把他什么人交给什么人 ，OK。Turn 是转身，但是 turn over 是把什么给交出去。把他给交给谁呢 ？Jailers， OK， jail 我们知道是监狱哈 ，jailers 是管监狱的人，把那个管监狱的人就把这个人呢，实在太愤怒了，这个他以前的仆人就把他转交给这个管监狱了 ，until he should pay back all he owed， 所以呢，他就把他交给那个转监狱的管监狱的人，然后说，一直到他什么 ，until 什么，一直关到他。Pay back 能够把这些钱都给付清了 ，pay back all he owed， owed 是指他欠的钱。OK， 我们欠一个人什么钱？我们是讲 I owe you， 我欠你。OK， 好，我们再想看下面35节。This is how my heavenly Father will treat each of you。这个就是如此这般 ，how 如此这样的。天父 Heavenly Father 指的是我们的天父 Treat 是对待 OK 他会这样子对待你们 Each of you 你们每一个人 Unless 是除非 Unless you forgive your brother from your heart 除非你会从心里面 From your heart 从你的心里面来饶恕 Forgive your brother OK Forgive 是饶恕原谅 OK所以除非你这样呢从你心里面饶恕你的弟兄否则的话呢这就是我的天父会这样子来对待你 treat you, okay, treat each of you. 好
我们这一章讲完了，我们接下来看十九章哈 ，Chapter 19, Matthew, 马太福音。When Jesus had finished saying these things, finish saying, 这个我们在口语里可以常常用到。哦，我已经说完了这些话，说完了。Okay, finish 什么事情 ？Finish eating, 我吃完了。Finish eating, okay. Finish drinking, 我喝完酒了，喝完了。Okay, finish writing, 写完了。Okay, 所以后面就用一个动名词表示他写完了什么事情。做完了什么事情 ？So he had finished, saying these things. 耶稣说完这些话呢 ，he left Galilee and went into the region of Judea. 所以耶稣是有他的行程的。他这个地方呢，他就离开了加利利，然后就进入什么地区 ？OK， 所以这个是 Judea 犹太的地区。OK，region、okay? region 是指一个地区啊、哦，这个地方，比如说。我们这个地方都是山西省份，我们这个地方都是北京这个地区 ，Region of Beijing, Region of Shanghai. OK, 我们可以这样讲。好，他就离开了，他就进入了这个犹大的这个地区 ，to the other side of the Jordan. OK, 这个是属于约旦河的另外一边。OK, the other side, 另外的一边 of the Jordan. 好 ，OK, large crowds.耶稣每到一个地方都是有好多人跟着他的，这个就是 large crowds， 指的好多好多人，群众是很多人的。OK, followed him, follow 是跟着他，跟随他。And he healed them there. Healed, healed 是治疗。OK, 他就把他们给治好了。Healed. OK, 如果你是被治好了 ，you were healed， 你完全被治愈了。好，这个是治愈、治好。OK, 在那个地方呢，他进到这个犹大这些地区的时候呢，哇，很多人又被治好了，真是太棒了。好，好，十九章的第三节 ，Some Pharisees, Pharisees 指的是这些法利赛人 ，came to him, 他就来去看耶稣 ，test him, 来是做什么 ？came to him to 做什么事情 ？test him, test him 表示他们是来试探他的啊、哦。不是真心真意说这些话的。They asked, 所以他们就问他一个问题 ,Is it lawful? 这样子合不合法 ?Lawful, 这个 lawful 指的是说合不合犹太的律法 ,OK?Is it lawful for a man to divorce his wife? Divorce someone, divorce 后面直接接你要离婚的对象。这样做是不是合法呢？假如有一个人呢，他是跟他的太太离婚 ,divorce his wife for any and every reason, OK, 任何的原因或者是有可能的每一个原因 ,OK, any and every, 就是不管任何原因不论是什么什么原因 ,any 是任何一个 ,every 是每一个原因 ,OK, 不管是任何一种原因的话可不可以离婚呢 ?divorce, 啊注意 ,divorce 是离婚。Haven't you read? OK, 这个地方耶稣是用一个反问的口气。Haven't you read? 你没有读过吗？你没有读过什么 ？He replied that at the beginning 是起初，就是一开始最早最早的时候，远古的时候 ，the creator 指的是那个造物主。Made them male and female. 造物主呢怎么造他们呢他是造男又造女啊。Made them male and female. 把他们做成男的跟女的。And said, 然后呢就说什么呢 ?For this reason, a man will leave his father and mother and he united to his wife. For this reason, 因此 ,OK, 因为这个原因因为因此呢有男人就要离开他的父亲和母亲 and be united to 指的是跟什么结合跟他的太太结合合为一体 OK be united to OK 这个 united 指的是一种联合比如说我们回家团圆我们也可以用这个字 OK 新年 New Year We have to be united to our family我们要回家跟我们的家里面人团圆 ,be united to, OK? 好。所以他跟他的太太相联合 ,OK? 合为一体。
And the two will become one flesh. Flesh 指的是什么？ Flesh 指的是我们的血肉，血肉之躯。 OK， 比如说这个我们的身上活的人的血肉是不一样，跟死人的是不一样，这是有血气的哈，所以这个血肉之躯里面 是会跳动的，我们这个肉有血在里头流，叫 flesh。 所以呢，他离开他的父母，跟他的妻子联合，合为一体，两个人就变成 one flesh， 变成一体， one flesh， 一个血肉之躯。这个你没有读过吗？ OK， 耶稣的问题是这样，反问他，没有正面回答他，没有正面回答他可以或不可以离婚。 OK， 第六节， So they are no longer two， 所以呢，前面讲他们已经 结合为一体了，他们就不是什么，不是两个人， No longer 是不再是两个人了， But one， 而是一个人。 OK， 而是一体的。Therefore， 因此呢，所以呢，What God has joined together, join 是神做主动，这个地方是神是主动哈，神来把你们两个连接在一起，神配合的， join 是两个连接在一起。比如说我们身体有很多地方是 join 哈，两块骨头这个相接的地方我们叫做 join。 OK， 好， What God has joined together, let man not separate。 OK， 所以这个地方凡是神让他们连接在一起的，让他们一起把他们配合在一起的，人 not separate 是分开的意思，所以人就不可以分开、啊、凡是神来做的联合在一起的，人不可以分开。 OK， 好，所以我们这里学到 join 跟 separate 这两个是不同的意思、啊、一个是联合配合在一起，另外一个是分开 separate。 好，第七节， Why then， 这个时候法利赛人又说了，那么这样的话，那么为什么呢？为什么？下面是个问句， Did Moses command that a man give his wife a certificate of divorce and send her away？ 为什么摩西有下令，这个是摩西命令的哈， command 也可以说是吩咐。 OK， 这摩西的指令是怎么说呢？ A man give his wife a certificate of divorce， 如果一个男人给了他太太一张后面这个东西， A certificate of divorce 指的是离婚证书。 OK， 就是我们古时候说的休书、啊、正式的证明， A certificate of divorce、你的心态要回到就是说古时候的那个时候、啊、在圣经的时代的时候，男尊女卑，所以离婚这种事情都是由男人主动的提起，因为在当时的社会里面有这个金钱的能力，有这个 财务的这个能力的，能赚钱的基本上是男人，所以休书这种东西、啊、离婚是从男人主动提出的。所以摩西呢，他就命令了，他有这样的指令，就是说只是说如果一个男人给了他太太一张休书的话，就可以把他送走啊， send her away OK， 把他送走，这个是摩西说的啊，可以这样做啊、哦、所以法利赛人就这样子来问耶稣，你怎么说不可以呢？ Jesus replied， OK， Moses permitted you， OK， 这个耶稣讲这个话是非常智慧的哈，摩西呢允许你， permitted 是允许的意思， permitted you， 注意这个 permit， OK， 当你做成过去时的时候，它是两个 T、啊、它动词变化是两个 T， permitted you to divorce your wives， OK， because 这个原因在这里，它允许你去跟你的太太离婚是因为 your hearts were hard， 你的心已经刚硬了，基本上哈，这个心在英文里面我们用 heart 这个字，但是呢你要知道就是说英语里面 heart 的意思是指心智，其实就是我们中国人讲的脑子，他们说心我们说脑子哈，脑子你这个脑子很顽固，你这个脑子顽冥不化，也就是说你的心智很刚硬了，你就不再灵活了， OK， 你已经有了一个固定的成见，你就是想这样做，所以 你就不愿意灵活软化下来， OK， 是这个意思。
所以我们用 your hearts were hard, but it was not this way from the beginning. Okay, it was not this way. 事实上从最开始的时候，所以耶稣讲的是神造人的道理何在。神造人的时候是不要你们分开的，他的最主要的意思，神最原始的意思是不能让人分开。你结了婚之后，你跟你的先生就是在一起的。OK, it was not this way, 不是像你们现在做的这种方式。你们是因为摩西之所以允许你们，是因为你们的心已经刚硬了，他知道再挽回也没有什么用了，所以就允许你们如果有休书就可以离婚。但是From the beginning, OK, 从最开始的时候，上帝创造人的时候，他的用意不是这样子的。好，第九节 I tell you that anyone who divorces his wife, I tell you, 现在我告诉你， OK, 我告诉你，下面就是我说的，耶稣说的了。任何人 anyone who divorces his wife, 任何跟他太太离婚的人呢， except for, 除了什么原因以外，Marital unfaithfulness, 除了是因为 unfaithful, 我们知道这个 faith 是信实， faithful, 信实的 unfaithfulness 指的是不信实，意思就是你在你的婚姻里面你做了欺骗的事情，或者是你做了可耻的事情，做了淫乱的事情，我们这个叫 marital, marital 是 marriage 的一个形容词哈， marital,所以我们有的时候填表格他会问你 marital status, status 是你的状况，婚姻状况，这个时候我们就会用到这个 marital 这个形容词了哈， marital status, 这里指的是说你婚姻里面，除了你是因为婚姻里面的这个淫乱的缘故，就是已经是对婚姻非常不信实了， unfaithfulness, it marries another woman commits adultery,Okay, 除了因为这个原因你离婚以外的话，假如你离了这个老婆 and marries another woman, 而去跟另外一个女人结婚的话，你就是犯了 commits adultery, 你就是犯了奸淫罪，你就是犯了奸淫罪。 OK, 除了你是因为不得已，因为婚姻里面产生了不信实的原因，是因为淫乱的缘故的话， OK, 那否则的话你娶那个女人，你娶另外一个女人，你也是 commit adultery, OK, 你就是犯了奸淫罪。 OK, adultery, 注意这个字哈，是奸淫罪。好，第十节我们看一下 The disciples said to him, 这个时候门徒就跟耶稣讲了， Disciples said to him, If this is the situation between a husband and a wife, 假如这就是这种状况，就是说男人跟他的丈夫和妻子之间 between husband and wife, OK, 在一个丈夫跟妻子之间是这种情况的话， if this is the situation, it is better not to marry, 既然是这样子的话，哇，前面讲的这么可怕，犯了奸淫啊什么什么，他们说，门徒就说，那既然这样还不如不娶，就不要结婚好，不要结婚比较好。 OK, 好，我们再看一下哈。十一节 Jesus replied, OK, 耶稣就说了 Not everyone can accept this word, OK, 不是这些话呢，不是每个人都能接受的，所以你就感觉到耶稣在跟众人说话的时候，跟他跟门徒说话的时候其实是不太一样的。 OK, 他跟门徒在一起的时候，他更有更仔细更详细的跟门徒解释的非常仔细。 OK, OK, Not everyone can accept this word,这种话不是每个人都能接受的， accept 是接受的意思， but only those to whom it has been given, OK, 只有呢，唯独是怎么样，只有有恩赐的人，注意这个地方是 has been given, has been given, 这个指的是说那些有这样恩赐有独身的人他才能够接受这样的话。 OK, 不是你说不娶就不娶。 OK, 很多人没有办法不结婚的。 OK, 所以结婚这件事情呢，如果你不结婚呢，那是要有特别的恩赐的。 OK, only those to whom it has been given, being given 就是曾经被给予这样的恩赐，那当然指的就是说
耶和华神，从神而来的特殊的恩赐。如果这是一种恩赐，让你独身没有结婚，那是除了那一类的人，不然一般的人是没有办法接受这样子的话的。OK， 好，十二节 ，For some are eunuchs， OK， eunuchs， u， OK， 这个 eunuchs， eunuchs 指的是那种已经被做掉，他没有升职能力的那种人。Because 就像我们古时候的太监也是这样子。OK， because they were born that way。OK， 有些人呢是他生来的时候他可能就没有升职的能力，或者是他的生理上有缺陷。 Some are eunuchs because they were born that way， 因为他们出生就这样子。还有一些人呢是 others were made that way、哦、所以这个 born， they were born 表示他生下来就如此。 If they were made， 这个 made 就是说被做成那个样子。所以有些人是先天的，有人是后生后天的，被做成这样，被形成这种阉掉的这种情况，就像我们的这个太监是这样子哈。 Others were made that way by men, and others have renounced marriage because of the kingdom of heaven. OK， 还有些人呢是因为来自天国的缘故。 OK， 还有些人是因为天国的缘故。 OK， others have renounced marriage。Renounce marriage 呢，就是指说他没有办法接受这个婚姻哈。Renounce marriage because of the kingdom of heaven. The one who can accept this should accept it. 所以这个话谁能接受？这样说谁能接受，谁就可以领受。这个是看人，每个人都有不同的状况。有的人是生来他生理就有缺陷，有的人是因为被做成那样 were made that way, OK? 然后还有其他的人是 renounce, OK? renounce marriage, OK? 有些人是因为他没有办法，是因为天国的关系，是因为天国的关系，所以他的婚姻就没有办法成就婚姻， OK? 这个都是要看人不一样的情况，如果他能接受的那就应该接受。好，十三节 Then little children were brought to Jesus.然后呢就有一些小孩被带来给耶稣，来见耶稣， for him to place his hands on them。 我们常常会这样子，因为我们知道耶稣是有大能力的人，所以我们把孩子带来给耶稣啊，希望你把手放在他们的身上给他们祝福啊。我们有时候牧师也是做这样的事情啊，牧师放在我们的身上给我们祝福，或者是我们在聚会完的时候快要结束的时候，耶稣可能我们会有牧师举起双手为众人祝福。 OK， soPlace his hands on them 是把手放在他们身上， and pray for them. Pray 是为他们祷告，为他们祝祈福。 But the disciples rebuke those who brought them. 但是这时候门徒就不高兴，门徒 rebuke， 注意这个 rebuke 是责备。哎呀，你不要这样啊，我们老师很忙的，没有时间给你祈祷，没时间给你祝福啊。 OK， rebuke them, those who brought them。 OK， 那些带孩子来的人，门徒就责备他们。好，我们看一下十四节， Jesus said， 这时候耶稣就说 Let the little children come to me、啊、这一节经文是非常有名的哈。 Let the little children come to me， 让那些孩子来到我这里来。哎呀，不要阻挡他们。 OK， do not hinder them。 OKHinder 指的是什么东西？ Hinder 是阻止他们，禁止他们。 Hinder， OK， 就像比如说我们骑马的时候，马的嘴巴上带一个这个像一个龙头，所以你可以拽住它，拉住，你一抓住之后，那个马就知道你的意思，它不要被停住，所以那个也是一种 Hinder， 你用那个马套在它嘴巴上的那个马龙头来怎么样，来让它停止它，那是一种 hinder。 OK， 我们这个地方指的就是说你不要阻止他们，阻止他不让他做这件事情。 For the kingdom of heaven belongs to such as these， 因为天国是属于像他们这样的人的。 OK， belongs to 是属于， OK， 属于 belongs to such as these， 这个 these 指的就是little children, OK? 所以天国是属于就像他们这样子的小孩子的啊，你不要阻止他们，他们都是可以进天国的。 OK, 好，我们再看十五节。 When he had placed his hands on them, 当他耶稣把他的手放在他们身上的时候， he went on from there, OK?
So 当他把手放在他们身上之后呢，他就怎么样 went on from there， 从那个地方就离开了去了。OK， 好，好，然后呢，注意这个地方哈，十九章的十五节的时态可以看出来哪个在前，哪个在后。我们分析一下 ，had place 是过去完成式，然后 went on 是过去式，所以过去完成式一定是在过去的某一点之前，他就已经完成那个动作，所以是这个句子。很，你说哎，乍看一下他没有写谁先谁后，但是呢我们从读他的时态里面我们就可以读出来这里面的信息是怎么样一个发生的次序。 OK， 过去完成式一定在过去式之前，所以 had place 一定发生在 went on 之前，所以我们知道他是把手放在他们的身上给他们祝福，然后呢went on， 然后耶稣就离开了那个地方，次序一定是这样子的。好，我们看十六节。Now a man came up to Jesus and asked， 这个时候呢又有一个人来哈，这个人来呢就问耶稣了，他说 Teacher， what good things must I do to get eternal life？ 这个 eternal， 哦，注意这个 eternal life 指的是永生的意思，永生，我可以得到永远的生命啊，永生Eternal 啊，注意第一个 E 哈，发的是 Eternal。 好，有一个人来见耶稣问了 Teacher 老师啊， What good things must I do， 我一定要做什么样的好事情可以让我进入永生呢，我就可以得到永生呢，我要学学这个法宝，学学这个秘密。好，这个时候呢十七节， OK， 十七节这个地方呢耶稣就跟他说了，耶稣说什么，Why do you ask me about what is good? 你为什么要问我什么事情是善事呢？ OK， 为什么要这样问呢？ Jesus replied, Why? Why 是问为什么？ There's only one who is good. 只有一个，有一位， only one， 注意那个 one 大写。每次我们看到这个的时候都要特别警惕哈，这个表示多半都是指我们的耶稣基督或者是我们的神，耶和华神。There's only one who's good， 只有一位是良善的，这个 good 指的是良善。 OK， If you want to enter life， enter life 这个地方指的是 eternal life， 进入永生， Obey the commandments。 OK， Commandments， 注意这个 command， 这个 d 没有念出来，它是一个吞音哈，所以我们念的时候是这样， commandmentCommandments， 所以你听到感觉那个 D 我有一个停顿在那里，但是它的 的 后面的半步给吞掉了。 Commandments， Commandments， OK， 好， Commandments 指的就是我们的诫命， OK， 特别是指这个摩西给了颁了十诫，对吧？好，所以你就是遵守我们神的诫命就可以了， OK， 除了神以外没有一个，他是唯一的良善，神是我们唯一的良善。如果你想进入永生 enter life， just obey， 遵守，遵守这个 commandments。 好，第十八节 which ones， OK， 因为这前面讲的是 commandments， 是一个复数哦。那这个人就问，哇，那很多条诫命哪一条啊， which ones， 哪一些啊？ OK， the man inquired， inquire 就是继续在问， inquire。Jesus replied， 耶稣回答说 Do not murder， Do not commit adultery。 Murder 指的是谋杀，意思就是你先有这个意念然后去杀人， OK， 这叫谋杀 murder。 Do not commit adultery， commit 是犯了奸淫罪 adultery。 Do not steal， 不要偷盗。 Do not give false testimony， 不要做什么假见证啊，这个false 是假的哈， false testimony 啊， false 特别是在指文件说的话都叫 false。 OK， 假如我们讲假的东西 fake， OK， 比如说卖假包，卖假的衣服，名牌的假的衣服，那个叫 fake。 OK， fake 东西通常比较常用 fake， 文字或者是说的话比较常用 false。 OK， 好，第十九节 no Honor your father and mother， 还有你要怎么样孝顺你的父母。这个英文的原文解释出来是说，你要让你的父母呢能够怎么样
honor， 让他们有荣誉 ，OK， 让他们有荣誉感 ，OK。所以不是生了你这个儿子之后，每天在报纸上看到你的名字出现在社会版，一下犯了这个罪，一下犯了那个罪，或者是被你的邻居指指点点，这个就让你的父母 dishonor。dishonor 就是没有荣誉，很丢脸的事情，所以要让你的父母觉得很光彩，很有荣誉。And love your neighbor as yourself. OK， 要爱你的邻舍，爱人如己。OK， love your neighbor. Neighbor 指的是你周遭的人，并不是单指住在你隔壁的那一位。OK， 好，所以呢，你要爱人如己 ，as yourself， 好像爱你自己一样。OK， 好，我们今天讲到这里哈，我们再把二十节讲完好了。All these I have kept， 所有这些我都 kept 是我另外一个说法。我们前面用 obey 这个地方用 kept， 其实意思一样，就是说我都遵守了，我都维持住了，保守住了这些诫命。OK， I have kept。The young man said， What do I still lack？ OK， lack 是缺少， lack 是 L-A-C-K， lack。所以你还缺少什么？我还缺少什么？我是不是还有什么不足的地方 ？What do I still lack？ 好，我们今天讲到二十节，好，二十节，十九章的二十节。然后我们把屏幕交给同工。好，然后另外呢，我们一起祷告，我们为还有主持准备哈。亲爱的阿爸父神，感谢你哈。今天是一个美好的佳节，我们全家人团聚，也有很多朋友可能因为疫情的关系，他们是自己在家里过年的。神啊，我们渴望在今天，特别我们要把福音的平安与喜乐带给每一位线上的弟兄姐妹。神啊，我们知道今天是个特别的日子，我们也知道在特别的日子里，我们要求你求你的喜悦，我们要渴望我们在今天一起来读圣经，我们一起来感受福音的真道。谢谢神，我们要为今天的事工，特别是我们的网络的通畅，还有呢就是要特别为很多有需要的弟兄姐妹来祷告。我们希望今天的老师能带给我们更有爱心，更有耐心，领导我们来读这个圣经的经文。谢谢神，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求。